各位观众朋友您好，非常欢迎您再次收看大法鼓节目。中国人普遍有一个观念，那就是宁为鸡首不为牛后，所以呢，很多年轻人刚出社会就想自己当老板，于是跟朋友合伙投资或者是做生意。有的时候呢，是因为经验不足生意失败，有的时候呢，却是被朋友欺骗导致负债累累走投无路。那在这样的情形下该怎么样来面对跟解决呢？让我们一起来请教圣严法师。年轻人一出社会，也可以说从学校毕业进入社会马上创业，应该没什么不对啊。在美国有一个非常成名的叫做川普啊，他还没有毕业他就在做生意，他就是在投资房地产，所以是现在是在美国啊是非常成功的一个房地产的一位啊这个企业家。这个头脑好，而他的运气也好。第一个他的看得准，第二个当时的环境啊能够允许他来这样子做。如果因缘许可啊，而自己又看得准，那应该就一出来马上就创业啊，那是非常好的。可是呢，在一般的人来讲啊，我还是觉得先呢能够找到一个公司来取得经验，从基层怎么做起，慢慢的、慢慢的呀，做到。你做了成为一个独立的部门的主管，这样子啊，的过程之中，你学得很多经验，你懂得很多的方法，来如何经营一样事业，或者是呢，从事一门这个行业的工作。所以有许多的公司都是啊，从一个大公司里边。出来经理，出来一个怎么样子的一个主管呢？来开创，这样子本身呢，他自己已经有了这个经验的基础，还有呢社会关系的基础，他都有了。这个出来创业啊，这是比较呢安全可靠，也比较呢踏实的。所以呢，我是还是希望啊，我们今天的这个社会啊，跟过去的社会是不一样的。今天的社会是啊，除了自己的冲劲之外，一定啊要有自己的资源。那个资源分成两个部门呢、啊，分成两部分或者三个部分。第一个资源就是自己的头脑，自己的能力。第二个资源是社会的关系。第三个资源是你的资本。有的人呢，并没有自己的财力的资本，可是他有头脑，也有社会关系，那他的事业就闯出来了。如果说既没有社会的关系，也没有资本，仅仅靠头脑，能不能够闯出一盘天下来，这个可能是有问题的。当然是也未必简单，说闯不出来。有的人就是什么也不会，什么也不懂，就凭着一股勇气啊，来创业，他也能够闯出一盘天下来啊。这里边呢，我们一定要相信呢，人各有各的福报，
各有各的命运。这福报呢，是从过去世啊，无量的过去世啊，所积的功德，做的功德，这一生呢，就能够来，能够啊回收。因此呢，进入社会之后啊，这种人就能够啊，常常遇到贵人，常常遇到好的时机。人家在做的时候啊，可能就是遇不到这种时机，这种贵人。他像他在来做的时候呢，贵人呢处处都是，时机呢一拿就是一个稳的。那么像这种情形是可遇啊而不可求的。但是现在我们回到问题的主题上来，也就是说自己还没有啊经验，就有一些资本，怎么样子就找到一些资本，投资做生意，跟朋友去合伙。这个首先呢要考察一下这个朋友可靠不可靠啊，朋友的能力如何啊，朋友的信誉如何啊，如果是可靠的，那没问题啊。如果经过考虑调查还是最后发生问题了，那是自己的福报不够，运气不好，是碰上了这样的事，没有关系，你心里都不要急，也心里都不要难过，难过也没有用，急也没有用，已经发生了的事，那就是重新来过吧，再度的继续的再努力吧，也许这资本呢已经呢失去了，倒掉了，可能呢倒掉了以外还欠了人家的钱，那你还得负起责任来，要想办法还了。那么一方面呢就要找经验呢，一方面呢还要看看是不是时机，这个经验和时机的累积相加，然后呢加上自己的福报啊，那事业就一定成功。如果每一次投资每一次创意都是啊失败的，有这种人，那么最好就安安心心的去替人家工作好吧，不要自己啊老是想做老板呢，做老板做得很辛苦，又赚不到钱，赚不到，不但赚不到钱而且还撂钱，那就是替人家去做，那是拿非常安定的固定的薪水，也有一个能够生活就很好了。阿弥陀佛。